基本上来讲的话，回应各位哈，第一个就是说，中华民国这个宪政体制的问题，其实刚才薛老师有提到这个说合法性的问题或者是民主正当性的问题。简单讲在1990年代那第三波民主化的过程当中，我们台湾人民呢没有选择流血革命的手段，我们选择的是一个和平改革的过程，所以这个解决了民主化的问题。民主化呢？是解决人民参政的问题。那透过这个民主化，台湾呢，基本上是一个我认为，我称之为叫借壳上市的哈。基本上这个整个国家主体有一个主体系统变更哈。台湾的所谓的国家主体系逐渐的形成。但是各位都知道哈，这个中止都有看到时期以后，民主选举了，大家都有参与，大家在乎，大家都有投过票，对不对？甚至民进党嘛拿过政权，我们总不能称阿扁总统叫魏政府总统嘛，对不对？我们这个政务委员在场也是写前席这页政务委员，对不对？所以按这个本的形象，按这个本的情况，我们借壳上市以后，这个壳要不要继续用？还是要转到我们说认为要一个所谓正常化国家的过程？这边正常化国家过程你不要走，接着是我们所说的，我认为。以台湾目前的整个状况，大概还是整个用正理制宪，除非你说台湾人说我要革命，我要打破既有的体制，上升一个新的东西，那否则我是选择还是民主和平的手段去走这条路而已。就像刚才他妈妈的公爵妹妹说他很急，你当然很急啊，可是问题是说，有时候一个国家的建构过程，要是你起厝安尼，要把是一砖一瓦，一砖一瓦安尼慢慢起起来。而且你是一个建一个民主的过程，你是选择一个民主的斗争，你不是选择一个革命的手段。所以有时候这个世界上真的没有办法那么快。我们也不希望说这个事情一定投给后代子孙，说该家说你该管，那么希望建立一个所谓的民主自由的国家。但是问题是说，我们的选择了，我们必须去走这条路的。走这条路以后，你要怎么去做？只能做正理制宪呢？只能做什么？一点一滴去做，你有执政权的时候，你做快一点；没有执政权的时候，你就是从其他方式去做，比如从教育、从去威权化、从这种观念的改变去开始。当然，我谈到一点讲，台湾有这个时间，这是我最忧心的事情。有没有这个时间？为什么？因为台湾面临的是一个不是只有我们的因素，还包括中国因素的压迫的问题。但我这个时间，但是我们问自己。如果今天叫你去革命，你去参与，这个问题可能在座呢不会参与，可是走出这个会议室以后，你敢讲我今日给别人来，不能来参加不？这是一个我们必须去思考的问题。如果我们今天既然选择这条路，我们就要走这条路，就是用正理制宪、公民投票方法去处理这条路，变成什么？变成所谓非暴力的革命，或者可以在非暴力革命，或者变成一种所和平改革的过程。所以变成什么？只能用政治斗争、选举方法去处理这个问题，是一个渐进的，不是说除非一次性的把整个体制摧毁的过程。所以这是台湾面临的困境的问题所以为什么台湾说你一定要主体性的建立观念改变？你台湾的整个国家的基层组织、基础工程有没有建好？你的文化工程、你的社会工程、你的经济工程有没有建好？你这个上层的政治组织才会跟着改变。当你每个人都认为我是台湾人，台湾是一个国家，我需要把这个东西呢正常化以后，这个时候国家才会成立。那么你要大家继续说留在这个体制内一直接受所谓中国教育，中国大陆再来一点可以的想法。所以讲这个体制，所以我刚刚讲，虽然这个题目呢已经讨论20年，但我们希望说这个题目呢。将来20年不用再讨论了，能够完成了，但是必须说这个东西已经瞬间就可以把它达成的问题。所以就是在这几台爱怕的这样子以上回应，谢谢。就不谈社neu，还是谈课纲因为我们过去的课纲向来是不受民意的监督，也就是说虽然它叫课纲，但从来不受立法院监督都是由教育部一手来形成那个课纲内容。那未来还有更大的问题，就是在12年国民基础教育实施之后，高级中等教育法里面它强调是要做12年一贯的课纲。
那这12年一贯课纲影响更大包括国中小都还有高中的部分，高中职阶段部分。另外，它有一个规定，就是它要设课程审查会以前是发会将来它会有一个在教育部设的一个这课程审查会。这个审查会的设立就很重要，因为你去国教院发展的课纲，到最后要送到部里面来审，那部里面在审的时候，完全是他的行政权，里面的成员如果都是他决定的，审出来的东西就是他要的东西，那再进一步才会是这个教科书的审查，一个教师要根据课纲，所以课纲在掐死教科书的这个出版商。他不得不为了他的这个经济的考量，他不得不去配合那个课纲，所以要解决不是审查制度，反而是那个课纲本身那当然课纲本身的控制如果不能够落在公民的监督跟控制之下那就很容易变成现在面对的这个状况。所以未来还有一个要抗争的过程不只是去监察院去讲过去100课纲的程序上的瑕疵，未来他如果要真正在法律上建立一个制度，反而让它更合法化，可以去做这样的事情，那才可怕。所以是不是未来也要持续注意这个高等中等教育法里面有关于课纲的一个审查会的设置的相关问题？头有一位朋友请教施教授讲罗建营迄本册可能迄个施教授迄个受审查的迄个情形较无共，伊迄是搁进前的代志，所以时间上是无共的代志。而且罗教授迄本册内容小可有敢写小说的看过就好啦。迄有伊可能有一寡事实，但是有一寡可能较超过。迄我感觉咱免谈迄个部分。我讲主要是安尼啦，就是讲其实即个虽然讲民进党政府迄阵做即个转型正义无做了足够，啥物拢无，甚至无迄个意识去做啦。但是其实可能伊迄个95的即个课纲，因为课纲阮遮有咧审查阮也是足重视足侪迄个爱照民主的价值多元的价值，阮也是有咧重视所以在我咧看即马读这本课本的学生起来，基本上也是我感觉淡薄仔影响也是有啦。所以可能毋好想过敢若讲足失望的，就是讲拢无啥物希望。因为其实迄阵阮咧审查的时候有重视讲，伊讲譬如讲秦始皇伊去统一中国，我讲迄毋是统一，迄是吞并六国，你甲其他的国家甲食安尼。阮要求伊爱安写，所以迄阵的课本尽量拢是变安尼写。将来因安怎审查就毋知所以施教授头仔伊讲，即马要安怎审的时阵，可能伊佫甲你解入来，讲统一中国啥物迄阵讲到台湾时阵，开山抚番人民国，新报就因迄个开山抚番，阮讲这你爱加一个引号，因为迄是历史的名词，也即个番其实是原住民，咱适当的甲学生讲，这是原住民，迄是伊家己个甲讲看。所以袂使讲伊开一个分学堂安尼教化遮个原住民，袂使安尼写。迄阵阮拢有重视这，但是民进党就有当遮个问题，就是讲，人讲你审课本有意识形态，因拢讲无这拢无。迄阵我的回答是讲，有人问过我讲，有当然有意识形态，咱是民主国家，咱意识形态是啥物？民主的价值而且课纲写甲足清楚爱尊重多元文化。伊即马课纲甲你定爱尊重多元文化，安尼定落，伊即马有啥民众的意见，施教授遐后壁有附民众的意见就讲啥物，就是其实是因家己的版本就讲爱中华文化为主体安尼其实无，阮是讲足重视讲多元的文化的所以这咱过去伫民进党政府其实是有某一个程度的努力，但是拍拼无够咱即马爱继续来讲交流。适当咧听众所以大家尽量小等一下歹势，谢谢。多谢各位小姐先生
一个人换吼，已经到咧4点啊。昨到今仔日，台湾教协会来举办当代对这当代问题来探讨台湾史体系的学习的研讨会。这内底分做5部分吼。第一部分就历史问题，第二部分是关于即卖媒体的问题，第三是关于即卖经济危机的问题，第四方面就族群问题，第五法律方面吼，袂讲咱的体制问题。即5个问题，台湾教协会认为即即卖退上严重吼，应该是改变去了解问题。当然，足侪的问题，咱即个短短2日内底无来讨论。但这5个问题一直代表讲即卖足严重问题。所以台湾教协会邀请无相共的学术的人来参加嘿，内底有读历史的、读经济、读媒体、读法律、读即个族群方面的。每一个学科无共。所以探讨的方式也无共啦，写论文的方式也无共，设计的主题也无共。所以人一来听的是感觉讲，这个讲法用安讲，这个讲法用安讲。我想迄就是每一个学术无共的范围内底来探讨问题是会发生的。我认为，做一个台湾的现代公民，或国家的公民，应该毋通了解讲家己厝的问题啦。或了解家己专业问题，应该爱对台湾社会各方面的问题，如果咱会当深入来了解的时，咱才会当讲，咱做一个台湾公民有迄个对答，甲有迄个条件。所以台湾教协会来举办这边的研讨会，用者一个公民，现代公民应该要有足侪方面的条件配合。咱才了解台湾问题的严重性，台湾问题应该解决所在。拄即6位有讲过讲问题内底，和昨下讲也相共，足侪是有过去历史的问题。所以历史问题，咱拢了解1945年以后，伫国民党高压的统治之下，台湾人民为追求自由民主、参政权。无是一个政党会当公开来活动，无是讲会当全民改选，就付出出一个代价。所以拍破戒严时阵，拍破动员他们时期这种限制，是台湾人民付出足大的代价。这个代价，咱会当对历史来讲，来了解的是，咱来知影讲，咱行过这条路实在是足艰难的，足常牺牲，240件翻译。第七种无时代翻译，伊当时袂当讲的，到即摆咱会当讲，会当讨论。这是表示讲，咱台湾民众付出的代价，到即摆有摕到回报。虽然了解过去的事，咱才会当了解讲，咱行过路是怎行。咱也爱了解现代啦，因为国民党改组改严了以后，伫李登辉总统之下时，经过咱即摆讲的临近革命。临近革命的方式，当然上好是无老血，但是无老血付出出一代价。到即摆，会当讲改来改去，足侪根本的问题还袂改啦。所以，即两日个足侪人提出讲，中华民国体制应该来废除。实际上是李登辉时代，是阿扁时代这会当讲改革无完成啊。但是咱如果回到即个20年民主的发展内底，咱发觉讲，这民主发展毋是用革命方式。刘妈妈有讲过，讲是毋是民地维新的方式？但民地维新是用武力来引导幕府将军就讲德川幕府用武力来引导。所以当时日本发生战争日本的天皇他会当亲近他会当真正来挑战。台湾20年来，伊也毋是用武力来国民党拍倒来。所以当时伫日本民地维新内底出足侪优秀人才，比如讲
坂本龙马，萨卡莫多基本上足侪人爱看伊的电视剧也好，无爱看伊的册也好。伊当时啊发现足侪出现足侪有启蒙知识的社会分子，启蒙讲应该平地为先，应该日本无解决日本的公道。咱来看咱过去的史来看，咱1960年代留学生去美国、去日本留学以后，较早讲受国民党教育拢有国民党骗，所以伫海外展开台湾独立运动的时，伊才知影讲原来伫台湾发生200事件，有廖文基台湾共和国临时政府，知影讲国民党的高压政权是台湾来占领体制是无合理的。迄是留学生出国了知影，迄当时台湾的百姓才知，无人知人可毋敢讲，迄少数，大部分人拢毋知啦。真正台湾的老百姓慢慢了解讲，到底旧金山合约是最重要的，开罗宣言无重要，迄拢是最近伟大的代志。咱来看讲，会当批判国民党的独裁。咱来了解讲200事件，有白色恐怖时代，在新立200个处理条例、甲赔偿条例，以及讲这保障基金会、赔偿和保障基金会，这1996年、97年以后开始。虽然做看是知影讲，是台湾各代了解国民党统治的本质，是最近到20年来的代志，无也无超过1年。所以短的时间来看是，咱来了解讲。决策过程，迄是台湾人民会当取代国民党政府上重要力量。所以民进党伫2007年咱当选做中华民国总统，咱讲足无爱中华民国。但是咱当选，这表示讲长期的决策结果帮助民进党摕到执政权。咱主来看的是，着咱了解讲决策运动，了解台湾过去历史和国民党压迫。高压的历史，无讲台湾人民争取自由民主的历史，咱来知影讲，咱是安怎来拍拼。时，咱会当发觉讲，现代问题最重要。当今的问题，咱就了解，咱来了解讲，即摆国民党和共产党来交汇，用各种方式来打压台湾、掏空台湾的资源，这咱应该感觉足有意义啦。即种的，我感觉讲，确实啊，爱做2方面来做啦。一方面，就像台湾教育学会所举办足侪座谈会、研讨会，无讲足侪记者会等等。因为咱上重要的思想的改变，咱的观念改变，才有可能引导国民党啦。无的是咱的怨叹讲，民进党执政8年做无够原因有2点，一点社会资源无够，第2点就是民进党做执政的时。我想足侪人无清楚到底台湾是啥物啦，所以伊定出来政策，伊咧实践伊政策时，伊袂当照讲台湾做主体性的想法，去改变迄东西。像头仔罗生宗讲的，现前力量安改变，伊可能连这拢毋知啦。这个点啊，咱的思想文化问题未到底水准啦。我感觉讲咱这政治就无偌好。咱以后如果2026年我未来咱执政的时，咱的思考方式会当决定讲迄当时咱的政策会当符合台湾的标准。如果咱迄当时执政的时，咱的人讲想法和国民党的想法相共，和国民党培养出来人相共，咱来怨叹讲咱执政无效啦。所以这上基本的问题，咱未执政以前，咱碰是爱做，就咱家己应该思考方面的改变。思考方面的改变，才有可能产生讲。咱会当领导台湾，袂行台湾一条路，互台湾建立主体性，无到最后变成怨叹讲民进党执政8年，转型正义做无够啦，转型正义做无够事实，但是问题讲，迄是台湾社会产生出来的人去执政的是小共一个毛病啦，这个毛病怎样发生这个毛病呢？咱实在是咱的思考问题啦，咱的思考问题，咱无改变做台湾主体性的思考时。咱的发展的问题，和国民党方式相共啦，和国民党方式相共，咱慢讲，咱台湾真正变成咱家己的解放。所以，好多东西，无是讲咱会当来做的，我想分两方面咱做。一方面，相共爱思想文化这个
改变，这改变长期爱做啦。台湾教育学会当然因为这一只专业人才，不管是人文、社会、科技这人才内底，拢相信应该建立台湾做一个独立的国家啦。台湾教育学会第一个宗旨，第一条就讲认同台湾，建立台湾做为自主权、做独立国家，这咱参加台湾教育学会啦。所以台湾教育学会成员，这点应该是无问题。但是所以台湾教育学会应该普时来做的是，靠讨论来达成这。应该台湾教育学会所负起的责任啦，即我想这方面会当做。第二方面，咱讲希望讲台湾较紧改变，台湾较紧改变，咱台湾应该产生讲，顺讲外国小工有级别的领袖啦，无会当政治领袖本身，伊就会当发生革命式的行动迄种领袖啦。迄种领袖当然咱来寄望，但是台湾即个土地上会当产生种领袖无？我想如果咱的思想，咱的想法要改变的是，这种的领袖人才袂得出现啦。咱咧出现的拢是讲想选举的话，咱咧出现想讲和国民党来拍拼的话、吃拼的话，咱无当想讲安怎着建国？建国本身毋单思考问题啊，实践的过程内底安怎实践？安怎实践的是，咱爱即个土地的社会会培养出来有够即种的气氛，较有可能产生即种人才。咱来看全世界。革命成功的国家的领袖人才，差不多有这种条件啦。台湾有无？我是毋知啦。当然，我希望讲将来有这种人才，来改变台湾，面对中国时，毋定中国啦。所以咱最近讲，食中年去中国时，遐借助遐靠，无用去用调笑方式去中国，感觉讲是台湾人面对中国时，我家己爱我家己啦，迄个无自信嘛。这无自信是台湾人上大严重问题，一方面无了解过去历史，一方面无自信。无自信之下是，咱来要求台湾人讲徛遐，我做历史人时，我敢把国民党拍倒，把国民党拍倒，我来处理这台湾的事，我来处理比国民党较好。我想这种的，当然咱培养啦。我是认为讲，这方面爱拍拼啦，这方面人才爱出现啦。台湾教育学会长期来所做的。我想是这种的思想、这种文化、这种的想法本身，会是来启蒙，无是讲来做。希望足侪台湾教育学会成员会当用这种的想法来伫大学教册时，会当来传播这种想法，改变学生，改变咱会当变仔的啦。这是台湾教育会当做的。当然，我也希望讲，咱足侪人会当产生的时，会当产生足侪人才，来应用台湾社会，领导台湾社会。台湾教学会伫12月7日迄办无反常会啦。无反常会，阮就提出讲反亲中啦，反对即马对中国的倾斜政策，袂讲去中国，好像去来朝拜小工啦。台湾教学会是反对。另外，阮来第二项就爱建立家己国家啦。建立家己国家，迄台湾教学会20年来第一条的宗旨，我希望伫即个目前台湾讲。毋通讲台湾独立的问题是台湾教学会应该继续讲啦，所以无反常会12月7日，希望大家来赞助台湾历史学会。后礼拜10月28，台湾教学会含即个高雄的台籍老兵协会做伙合办一个近代台湾战争史啦。这是1941年到1949年，所谓台湾人伫日本统治之下。以及台湾伫国民党统治之下，台湾人变成日本兵，台湾人变成国民党兵，去海外来烧台，去中国烧台，这个历史的回顾，希望大家人会当来参加的。10月28，台湾教学会最近伫9月29有办过对本案的司法建议，阮伫年底出版啦。昨迄个公务教育课伫出卖台湾。台湾教学会内底有翻译，中心翻译，阮也希望伫12月底会当出版。希望大家人会当来支持。以上，多谢各位，多谢。